各位好，我是金融老民工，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前段时间我上传了一期关于 Windows 和 Office 激活以及浏览器 AI 插件的讲解视频，没想到前阵子真的收到了微软的合规提醒邮件。为了保险起见呢，我已经把原视频下架处理了。这次呢，我重新调整了内容，删除了涉及激活的部分，只保留了浏览器 AI 插件以及SSH 登录工具 PUTTY 的使用介绍。好，话不多说，我们直接进入主题。在 Chrome 中开启 Gemini。简单来说这个功能就是把 Gemini AI 直接嵌进浏览器工具栏，可以随时一键唤起，不用再切换标签页或者另开窗口。浏览网页时直接调用，效率呢明显提升了。目前呢这个功能是分阶段推送，但是中国大陆不在推送范围之内，需要手动解锁。还是打开我的博客，第一步先把 Chrome 升级到最新版，复制这行命令粘贴到地址栏，或者是点击浏览器右上角3个竖点，选择帮助。点击关于 Chrome， 效果是一样的。然后呢，网络必须是切换到美国的节点。接着呢，复制命令粘贴到地址栏，或者点击浏览器左侧的 Language， 在右侧窗口找到英语选项，勾选这里的 Display Chrome in this language， 在浏览器当中用这种语言来显示。然后呢，点击重启浏览器。如果列表中没有英文，就点击 Add Language 添加。第二步呢，在地址栏输入这里的 glrc 这行命令，将 glrc 和 glrc actor 这几项全部改为 enabled。如果 glrc side panel 这个选项没有的话呢，就跳过；有的话，同样改成 enabled。完成之后，点击 relaunch 重启浏览器。第三步就是最关键的一步，我们一定要先完全退出 Chrome， 然后在文件夹所在的路径下找到配置文件。路径里的用户名呢，就在你 C 盘的用户文件夹下找就可以了。替换好路径回车，就能在资源管理器中看到 local state 这个文件了。修改之前建议先备份一份，然后用记事本打开搜索并修改以下字段，将这里的 is glrc eligible 改为 true， 没有的话呢手动添加。然后将所有带 country 的变量值也都改成US。最后保存文件，重新打开 Chrome。通常情况下，右上角的 Gemini 图标就会出现了。我这里呢没出现，是因为还没登录。这里必须使用美区的谷歌账号登录，登录成功，图标就出来了，就可以方便的调用了。接下来进入 Edge 浏览器，开启Copilot 按钮。Copilot 是微软的 AI 助手，开启之后呢，可以帮你总结网页，辅助编写邮件回复、回答问题等等。日常使用呢还是比较的顺手。但是 Edge 中的 Copilot 按钮呢，默认同样对非美国地区用户隐藏，网络呢也需要先切换到美国节点。操作步骤比较直接，进入电脑的系统设置，选择时间和语言，进入语言和地区，将这里的国家或地区改为美国。目前Windows 显示语言是中文，我们可以先点击添加语言，搜索英语，勾选下方的设置为我的 Windows 显示语言，点击安装。完成之后点击注销，重新登录系统。Copilot 按钮呢，通常就直接出现了。如果这个时候浏览器还没有显示，继续下面的操作。点击右上角的3个横点，进入帮助和反馈。先点击 About 关于进行升级。通常如果版本支持的话，就会有 Copilot and AI 这个菜单项出现了。然后在 Edge 地址栏输入这里的 Edge Copilot， 再搜索Copilot 这个关键词，将找到的 Edge Copilot Mode 和 Copilot App Configuration 都设为 Enable， 然后重启浏览器。
最后呢，设置一下浏览器的显示语言，可以将这行命令粘贴到地址栏，或者点击左侧的 Languages， 没有美区的英文的话呢，就需要手动添加。然后勾选用这个语言显示 Edge， 再次重启就可以生效了。这里呢多说一句，如果你回到系统设置把操作系统的显示语言改回中文，注销重登录后 Copilot 图标就会消失。但是呢，只要再把浏览器显示语言改回英文， Copilot 图标呢就会重新出现。所以说操作系统显示语言和浏览器显示语言改其中一个也就好了，2选1即可。最后我们来看一款非常经典的 SSH 登录工具 PUTTY。PUTTY 呢开源免费，轻量而且稳定，它的体积呢极小，只有3兆多一点。还有免安装版，是 Windows 上最经典的 SSH 工具之一。不管是用来管理 VPS、NAS 或者登录路由器的后台，还是进行文件传输呢，都非常可靠。我们可以点击链接，直接去官网下载就行。上面的呢是安装版，下面也有免安装版，这个是它的开发者主页，也就是这位大神西蒙塔瑟姆了。可以看到它的这个主页风格非常简洁，和开发 FFmpeg 的那个法国牛人法布利斯贝拉有的一拼。最新的软件版本号呢是 0.84， 从1998年到现在将近30年了，一直没到 1.0， 这也算是它的一个特色了。安装后打开，界面还是20年前那种古朴的 UI 风格。左侧呢菜单，右侧配置。我们先点左上角的 Session 这个绘画像，右侧输入主机的 IP 地址。往下看，下方的 Terminal 用来配置终端模拟参数和界面类型，基本保持默认就行。再往下的 Window 可以在 Appearance 当中修改界面字体。Selection 里呢可以调整 Ctrl+C、Ctrl+V 的复制粘贴方式。然后在下方的 Connection 下的 Data 这里呢，可以填写默认的登录用户名了。再往下依次展开 SSH、Auth 和 Credentials， 可以选择私钥文件进行密钥登录。配置完成后注意不要直接点 Open。我们先回到左侧最上方的 Session 菜单，然后呢，在右侧的 Saved Sessions 里面输入一个名称，把配置保存下来。这个呢也是 PUTTY 比较反主流的地方之一了。保存之后再点击 Open 打开链接。登录成功的默认界面看久了呢容易视觉疲劳，这里呢推荐去 GitHub 上搜索一下 Item2 Color Schemes 这个项目，下载 PUTTY 的专用主题包，进入项目的 PUTTY 文件夹，下载注册表文件之后导入主题呢也就可以使用了。我这里以 Node 主题为例来演示。打开 PUTTY， 可以看到右下方的绘画列表中多了 Node 这个选项。选中后呢，点击 Load 再入，然后同样填好 IP 地址，调整字体，填写用户名。如果有私钥就选上。最后在 Saved Sessions 里填入名称。这里如果输入已经有的名称，会覆盖原来的配置，也就相当于修改原配置文件了。最后呢，点击 Save 保存，再点 Open 打开。这时就可以看到窗口的风格已经变了。登录成功。我们对比一下，这里效果还是很明显的。主题的种类有很多，大家根据个人喜好选择就好。项目链接呢，我会放在下方的说明栏，也可以在我的博客上找到。好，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如果觉得有用欢迎点赞、订阅并转发我的频道。我是金融老民工，我们下期见。